韩，韩国瑜的韩，流，潮流的流。韩流多见诸于台湾媒体，用以概括一种政治现象，指韩国瑜在台湾政坛产生的影响，却也透射出台湾百姓求稳定、求发展的民意趋势。2016年5月以来的台湾，景气低迷不振，经济持续无感，政治乱象丛生。民进党当局拒不承认九二共识，破坏两岸关系政治基础，使攸关台湾同胞福祉的两岸关系出现大倒退，民心思变。2018年底台湾的那场选举，台湾民众用选票给在台上两年多的民进党敲响了警钟，别再为了一党之私瞎胡闹，两岸关系要和平，台湾经济要发展，人民生活要改善。韩流席卷高雄绝非偶然，在被普遍认为是露营票仓的这座台湾地区第二大城市，认同九二共识的韩国瑜让民众对经济发展、景气重振有了新的期待。这位祖籍河南的卖菜郎让高雄市民真的相信美好生活就在眼前。更为关键的是，韩国瑜的政策主张让因为两岸关系不断恶化而久悬不下的民心重拾安全感，而让希望成真的并非韩国瑜一人之力。其实大陆对台湾同胞的善意从未改变，维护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决心始终坚定，促进两岸融合发展的脚步一直迈进，同等待遇31条措施居住正，两岸关系好，台湾才会好，台湾才有前途，台湾人民福祉才有保障。高雄的农渔民爱韩国瑜，与其说韩国瑜为高雄农渔产品打开了销路，给高雄经济发展带来了前景，不如说韩国瑜在这座露营当道，封闭自守的海岛撕开了一道口子，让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曙光穿透重重政治迷雾，照进了台湾同胞的心里。韩流是高雄人的韩流，也是台湾民众的韩流，是民进党的韩流。随着韩国瑜参访港澳深厦，陆续签订销售订单，民进党的打压、谩骂、抹黑、扣红帽就一直不断花样翻新。蔡英文和赖清德们如同对待病毒一样对待韩国瑜，但这帮人并没有意识到他们打压的是一种民心所向的趋势，而并非一个人，也可能他们已经意识到却在装傻。他们害怕的并非韩国瑜，而是两岸关系走近、走稳、走好的民心所向、民众呼声。他们害怕和平统一的步伐，但他们也必须要清楚，这个步伐任谁都无法阻挡。蔡英文们在绞尽脑汁御寒一样抵御寒流之际，已经让自己站到了台湾人民的对立面。话说韩国瑜会不会去缴纳台湾陆委会开出的罚款还不得而知，但台中市的民众已经开始帮韩国瑜凑钱。对于民进党来说，怕就怕在民众投入纸箱的钞票有一天会变成投入票箱的选票。台当局监察院3月29日公布最新一期廉政专刊，包括蔡英文在内的一众台当局高官及立法委员的存款及土地被公开。蔡英文与5400万新台币的存款不算少，但远低于台当局文化部长郑丽君 1.6 亿。在不动产方面，国民党立委王金平则以77比遥遥领先。根据最新一期廉政专刊，蔡英文申报存款数为54,086,872元新台币，下同约合118亿万元人民币，较上次申报
增加187万7452元。蔡英文存款项目廉政专刊截图。债务部分，含短期授信贷款207009元，房贷余额787129元，共8078303元，约合176万元人民币，比上次减少85647元。不动产部分，蔡英文申报持有台北松山区土地2笔，大安区土地1笔，新北永和区土地1笔，台北大安区及新北永和区建筑物2笔，皆交付信托，与上次申报资料没有变化。蔡英文还持有家族企业郑中企业公司股票总额43万6370元，约合90.1万元人民币。廉政专刊也提到，蔡英文还申报了著作权财产，包括洋葱炒蛋到小英变的鹰派，点亮台湾的这一里路，但金额均为无法估价。至于蔡英文出租给东道有限公司的土地，每月租金9万元，他也投资了该公司10亿0万元。文化部长陈守富、王金平是地产王。在台当局的一众高官里，文化部长郑丽君及其丈夫沈学荣仅存款就高达166460004元，约合3634万元人民币。此外，其还拥有一笔高达919579000元，约合2亿元人民币的债权，都是借给朋友创业及股东的资金。郑丽君徒字新闻云。至于国民党籍立委王金平，虽然在存款上输了一大截，但却因坐拥77笔不动产成为地产王。数据显示，王金平夫妇拥有存款28802541元，约合628万元人民币，较上次申报数字缩水约400万，但其拥有75笔土地和2笔建筑物，比上次增加5笔。王金平徒字新闻云。此外，台当局外交部长吴钊燮与配偶申报土地1笔，建筑物3笔，汽车1辆，现金37万380元，存款747万4439元，并信托2笔土地。现任台南市长黄伟哲卸任立委前共申报土地3笔，建筑物4笔，汽车1辆，存款413万5714元，有价证券32596元，黄金存折等其他财产24192元，及保单13笔。债务方面，则有192万3005元。出访南泰撒钱巩固邦交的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3月28日返程时过境美国夏威夷，为了能在美国给台湾刷一刷存在感，蔡英文特地蹭了个会。但不料的是，会上出现了这样极其尴尬的一幕：一名美国友台议员起身跟蔡英文问好时，竟是用韩语说了你好，这令在场许多观众感到一脸的疑惑。出自台媒，视频在此。视频编辑观察者网周芊芊。综合台媒报道称，28日凌晨，蔡英文通过视频的方式参加华盛顿智库传统基金会安排的座谈会，主题为台美印太区域恒久伙伴关系。传统基金会是华盛顿重量级保守智库，其创办人艾德温Edwin Fuller 此前曾多次率团访台，声称这彰显了台美紧密友好的伙伴关系。当天除了佛纳之外，参会的还有2名美国会友台议员，参议院外交委员会亚太小组主席贾德纳 Kelly Gardiner
和此前多次鼓吹台独立场的众议院外交委员会亚太小组主席尤赫。尤赫一上台就用韩语你好跟蔡英文问好，瞬间让在场以及观看直播的人士感到一脸疑惑。一旁的贾德纳吓得连忙拍了拍尤赫，而为了给蔡英文解围，绿媒自由时报报道中甚至援引脸书上一名长期关注台湾国际议题的网友。美国国会台湾观测站的话辩解称，其实并不是尤赫搞错语言，也不是受韩流影响，而是尤赫和蔡英文太熟了。美国国会台湾观测站声称，尤赫熟知蔡英文热爱看韩剧，这点连维基百科上都有介绍。蔡英文曾透露，他为了看韩国明星裴勇俊的戏，要求延后和前台中研院院长李远哲的会议。发现被绿媒引用后，美国国会台湾观测站又站出来澄清说，理由纯属猜测。至于为什么会说韩语，可能真的要问尤赫本人。本月21日，蔡英文就启动所谓的海洋民主之旅，出访南太平洋友邦，每到一处就开启狂撒钱模式。其在首站访帕劳就送了8吨多功能巡逻艇，近期更以商业贷款方式协助所罗门群岛兴建运动场馆，总价约超过2800万美元。到访马绍尔群岛时还签署了有关妇女创业小额贷款循环基金了解备忘录，答应一起成立规模达2000万美元的妇女创业小额贷款循环基金，其中台方投入100万美元贷款额度。自蔡英文上台以来，已有5个邦交国与台湾断交，目前台当局共有17个邦交国为历史最低，其中在太平洋共有6个，包含所罗门群岛、基里巴斯、马绍尔群岛、瑙鲁、帕劳以及图瓦卢。这已是蔡英文上台后第二次访问南太邦交国。有关蔡英文过境美国一事，我外交部发言人耿爽于21日已表态称，我们一贯坚决反对美方和其他与中国建交的国家安排这种过境，这一立场是明确的也是坚定的。中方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规定，不向台独势力发出任何错误的信号，以实际行动来维护中美关系和台海的和平稳定。本文系观察者网独家稿件，未经授权，不得转载。